来，苏巴路柠檬哥哦，它因为底盘有声音，我们现在帮它查修。来，我们看到在这个地方，他们会位移蛮明显的哦。然后我们再看另外一个地方，这里根本基本上已经断掉了哦。然后还有在这里，好来，有没有发现它球头也坏了？哦，这球头也坏掉了。哦，蛮多地方都坏掉了。这个也位移的特别严重，直接拉好拉满哦。我这个建议是把一些零件该换把它换一换吧。